大家好啊，我是老樊。今天我们抓鸡去拜年去，去我那个干爹还有外婆家。哎，奶奶开门了。找鸡蛋呢？找鸡蛋呢？你看，哎呀，不知道是哪个位置了，对吧？冲进去了。啊？哎呦，隔mấy cục không thi了呗哦。有不有？哎呦，有是吗？哎呦啊，好好好，有一个是吗？就一个了是吗？那你拿好吧。没有了。拿好拿好，走出去。走了。没有啦，没有啦。没有了，走。走去喂鸡鸡，抓鸡鸡了，快！抓鸡鸡去爷爷家了吧？抓。你看抓哪个？哥哥，走吧。这好摸。家了。那边人。唱山歌吗？对。听到了。等一下，我们去看一下啊。好啊。那你拿悠悠。好好拿悠悠。等一下你要叫爷爷不？要恭喜发财不？顺便拿两床被子来。爷爷家进新房了是吗？对。哦。我们叫干爹不？你等我一下嘛。到爷爷家了。走进去啊，进去啊！恭喜发财！哦你，走路。恭喜奶奶没有？好的。要说谢谢奶奶不？快乐。đây là có ăn được không? Ok. 拿红巾嘞。啊，我们现在干妈要做那个就是馍啊，那个酸菜馍。就他看到我们在上面买的吃的，他就回来就做了。自己做好吃哦。对呀，他会做啊。对呀，这个是油，好油的，不怕的。没有，主要是我又不能吃药，我能吃药我也吃了。他有点渴。能吃啊，吃得啊。一到晚上我就难受。我去找。难不难呐？拿个标。然后这里的就好一点了。这个可以了。好，等它冷一点的。我要破例吃一个红薯馍。可以啊。可以要吃一个。红薯馍等你嚼ăn này。好吃吧？我那个凉了没有？我也尝一下我的红薯。放奶烧多来点都好吃。那个小嘞。凉了吗？搁那。得了是吧？没有辣椒不得。脆不脆？好脆哦。忍不住的。我本来不想吃的，咳嗽也要吃一个。尝一下。好吃好脆。有那个豆腐水，再捞一下就更脆。这个好脆哦。好吃。奶奶跟我得了，这有一次吃。这边我们也是从小经常来这里看的，看以前就是有山歌啊什么的，还有那个上面有个庙，以前我们也是，就是他做的时候，我们也学一点爱心了，学一点管，现在也过来了，刚好看到，我们顺便去学一点。对。我叫他扔了，他不舍得。好什么？你帮他擦。他不舍得扔，风都吹化去了。不舍了，好不好？也变成花毛公了。放回去都不回了。我叫他丢掉这个，他都不丢。哎，丢了嘛？丢到垃圾桶去，丢到那边垃圾桶去。你看你的嘴啊，花完了。花完。
要扶好不好？好吧。厉害哟！会不会？会啦，有顶呱呱是没？跳舞，跳舞，跳舞。啊，来，我去了吧？不知道会想回去，这里有的玩呢。用两个人，哪有两个人呢？不会打就放啊！你看爸爸打到气球了。点那个好嘛。哎，这个好。哦，点那个好了。这个好以为。不要翻它，不要。你也想打是不是？哇，小猪佩奇，要这个。你还不会打啊？你爸打了一个小挂件。没有呗，没有这是越南的，我顶没有这是越南的。来了，昨天进火，今天才是属于正式的煮菜的。谁说我晚上已经煮了好不好？煮了吗？啊，那肯定的，我们晚上吃什么？哎呦，今天宝妈和他们两个过来玩，带小孩过来玩玩一下。今天星期五，对，然后我就问他，如果不回村的话，来这里吧，我弟弟也在这里，然后我们一起过来热闹一下。啊。对，他刚好也放假了，想因为我们新房跟他们新房是同一个月的，对呀，所以就没有的，我们也不去参加他的哦，所以就刚好今天一起来吃饭。对。今天检查怎么样啊？我可能还要去市里面检查一次。不是吧？没有，他说也为了就是说安全那个嘛，让自己心安嘛。就是说左心房他说有那个叫什么回声斑啊，因为年纪也大了嘛，就有点这样那样的怕那个嘛，然后我们就说要去市里面去检查一下。等那个收假回来就可以去了，是吧？让自己安心一点点。主要是我们那边村上他没有这种检查设备那么高级，所以还是要到市里面来。主要是我在这边我也报销。也对哦，他可以报销。我是属于这边的，我的那个户口在这边买，那个也是这边的，那边的报不了。所以地呆的时候，大家都说，怎么那么会跑那么远，跑到鹿寨去？那不跑的话，我更加报不了哦。对，其实他也可以报销的，是吧？报销加上他是那个户口又是这边的。是哦，今晚上搞什么？搞点火锅啊，好不好？火锅最快。对。你们去下面那个市场买的？哦。对，就在那里有市场啊。那明天我们去逛一下看。哎，你们有市场吗？你们都不哎呦，懂。你们都不知道市场在哪里？你看我。我不知道哦。那我们都没得逛。我还没住这里，我不知道是不是理所应当。不是，等一下我去问宝妈看看知不知道。我来的啊。这里有个好大的市场。那里有市场，你们不知道市场在哪里啊？我没跑过这边。不知道。因为我们这种吃货的就知道啊。可以。哎，下玉米，哎，扔下去。对，火锅怎么煮？哎，你是表哥，你要教他怎么煮。怎么煮？去打水呀、你给我打水过来吧。我加桂圆。哦哟，你这锅有点补哦，等一下滴水了要补出来。买的什么？土豆、山药。没有汤的啊，全是那个食材的。不够啦。老板来打。没还没有，怎么还少了一块呢？没有啊。没有了。你看还盖得了吗？还要给你拿枣子来加料了。
哟，这个虾可以哦，还挺大的哦。吃不吃虾？吃。你放上来吃啊！你先吃点肉肉吧。干嘛你？你要干嘛？来。你要吃饭啊？等一下，我慢慢挪给你，慢慢挪好给你啊。肉。不要炒它。有这个汤好吃不？来，啃肉肉吃。小哥来啦哦，吃肉肉。过来，你坐哪里？坐这里呀、哦，这中间排你呀、你到底进不进去？我要去哪？那我就不排你了。你们哥哥，我要喝水呀！那个俊俊，你要这个吗？我要喝水。要这个吗？那我要喝水。喝水，等一下我帮你打啊。你不会呢？要虾子吗？不要啊，真的不要啊？先吃饭。我还想吃饭呢。快点，虾得啦！想吃这个虾。那个还没有水哦，在那边。还没有，知道去哪里拿水？在小的花园里面，呱呀呱呀呱。来大大的西瓜老师。西瓜老师啊？老师叫西瓜老师啊？啊，我要西瓜老师。笑这么开心啊？那哥哥来这里了呀，我有办法。给他逗你笑是吗？逗你笑，爸爸。哎。爸爸煮菜。大大。笑饱了。自己吃了。你说我今天自己吃饭了不？我好棒不？哦，哥哥也好棒不？是不是？跟哥哥一起吃饭。这一碗饱了没有，阿哥？放哪里？啊？手脚。真棒！哎呦，大口的啊！大口吃的。我到鱼边。吃饭啦！来了，哎呀，凳子太少了。哪有？还有这么多个？等把那个水饺蛋给漏了。等到那个时候再慢慢点吧。这边有眼的，好不好？还有眼的，只有。就到了。吃饱了。上课了呀？你不下了吃饭就6点半啊？你去6点6啦，这就把他扛走。来，在这边吃饭。对啊，这就是。把那边的鸡蛋摆呢。他起包了你，不脱。来，过来。透明的。这个才好。没有，我仲有伸手出嚟。赶快这种下去。你阿冇幫我手收進嚟。整个人都精神丸，你知道吗？咩啊？我係群啊，我係搞上天啊，搞到將你同先。哇，人家蛮甜的。啊？是哪一个？那個是真的。知道，我知道，这个是真的，这个。這個。走路感觉。快一起来！快一起来！下去冷了。这我也不冷。外面那个电梯特别冷。在那听你的话。那你先回去把作业做完吧。那老师。不要管了，管着呢。